因为我去买早餐都会花超多钱，所以今天打算来清冰箱做早餐，做亲子冻。Let's go！ 在锅子里面加一点点油就好了，然后摇一摇，让锅子底部都有油，加入鸡腿肉，煎，炒到它恰，这一段直接恰到没有对到焦，到底是怎样？等到鸡腿肉恰的差不多就可以，砰姐加入洋葱跟喜欢的菇。洋葱一定要加，不要问为什么加就对了。香菇要不要加就随便你。又没对到焦，把它们炒。这个洋葱没有切断没有关系，反正等一下也吃不出来。我是做1人份的，所以调味你们就随便参考。我会加味淋、煎鱼酱油，然后跟水。到拉后来觉得酱油不够，所以我又补了一些。调完味就让它们滚一下，咕噜。注意，一定要记得微波白饭。开一颗冰箱里看起来最漂亮的蛋，碎啦！冻饭现在看起来就已经很欠吃了，所以我们要让它更欠吃。我会背书，我要你变好吃，我要你变好吃。我没有想要吃很生的蛋，所以我就多滚了一下。蛋的熟度就是随便你。再把它们都倒到湿乎乎的白饭上就完成喽。好吃清冰箱又不用另外花钱，一举860得。哦耶！我还用超可爱的栗子碗，美味加成。因为是清冰箱，我就不想另外准备食材，你也可以自己加葱变成这样子。其实刚刚在调味的时候，我就很想学，即便我和魏玲拼尽一生一世，也保他不过5个月。5个月！吃完了，下次再捡废片，拜拜。